您好，观众朋友，欢迎收看《国宝档案》。在海上丝绸之路贸易过程中陶瓷是主要的商品之一。而在中国销往海外的瓷器中，宋代的五大名窑、元代的青花是不得不提的。然而，在广东省湛江市的雷州半岛上却有一种被称作雷州瓷的瓷器，它没有五大名窑素雅，也没有青花瓷精美，然而作为民窑瓷器它却是中国宋元瓷器中独放异彩的一朵奇葩。那么，原本不产瓷器的雷州半岛，为什么会从唐代开始就出现如此多的古窑址，甚至在宋元时期达到鼎盛？与宋元时期五大名窑景德镇的瓷器相比，雷州窑的瓷器有哪些自己的特点呢？为什么明朝开始雷州窑开始衰落，甚至消亡在历史的长河中？这一切还得从外销瓷说起。1987年8月，英国海洋探测公司提出要和中国合作，在广东阳江海域打捞一艘17世纪的荷兰沉船。然而，令人意外的是，这次打捞并没有找到荷兰沉船，却发现了一艘中国宋元时期的沉船，它就是震惊中外考古界的南海1号。在发现南海1号之后，1990年，中国考古人员又在福建连江定海湾发现了白礁沉船。1998年，在西沙群岛华光礁附近又发现了一艘满载外销瓷器的南宋沉船华光礁沉船。这些宋代沉船都有一个共同的特点，就是出水了大量的瓷器。以南海1号为例，前期探查时出水瓷器就有6000多件。专家判断，整条船上大概有瓷器6至8万件之多。这些瓷器被分门别类、整齐码放在船舱里，其中有江西景德镇窑系的青白瓷，福建瓷造窑的绿釉瓷器，浙江龙泉窑系的青瓷等。而这些琳琅满目、品种繁多的瓷器，都是通过海上丝绸之路运往外国的外销瓷。从这些打捞出水的外销瓷，说明宋代时瓷器取代丝绸成为中国最大的出口商品，海上丝绸之路也变成了名副其实的海上陶瓷之路。据专家介绍，南宋时期财政收入在很大程度上依靠海外贸易，外贸收入几乎占到国家收入的20%。宋高宗赵构曾经夸耀说：“世伯之力最厚，若错置得宜，所得动以100万。”在这巨额利润之中，这些外销瓷占了绝大部分。如此巨额利润，直接刺激了东南沿海陶瓷业的发展。而雷州窑就是在这个背景下走向繁荣的。那么，什么是雷州窑呢？雷州窑它的名字我们是现在把它统一起来，原来它叫海康窑。那么用雷州窑更为贴切，因为在历史时期，这个雷州它管的范围实际上是不仅仅局限我们现在的雷州市，历史时期的雷州相当于现在的雷州半岛。雷州窑这个概念呢，应该有2层意思吧，一个是广义的，一个是狭义的。广义的呢，就是凡是产于这个历史时期雷州范围的，我们都可以把它笼统的称为雷州窑。狭义的雷州窑呢，实际上就是加一个时间定语，就是宋元雷州窑。我们一般所指的雷州窑，应该都指宋元雷州窑，比较贴切。据专家介绍，
其实啊，早在中国唐代，雷州半岛就开始烧造瓷器了。可是历史上，雷州半岛原本是一块蛮荒之地，这里的居民并不懂得烧造瓷器。那么，他们的瓷器烧造技术是从何而来？与宋代五大名窑的瓷器、元代的青花瓷相比啊，雷州窑的瓷器又有哪些独树一帜的特点呢？历史上，雷州半岛是李辽民族的聚居区，而当时的李人还处于奴隶社会。一直到了唐代时，统治者开始大规模地向雷州半岛迁徙闽人，开发雷州半岛。受海外贸易和汉文化的影响，雷州当地的百姓也开始试着烧造瓷器，雷州窑就在这种情况下应运而生。然而，因为当地没有懂得烧造瓷器的窑工，所以此时雷州窑的瓷器还比较粗糙，产品以青釉瓷为主，不具特色。直到一个人的出现，使雷州窑得到了很大的发展。公元1094年，时为宋朝太学博士的秦观，因与当朝宰相司马光政见不合，而被流放到雷州。秦观被贬到雷州半岛之后，每天都是郁郁寡欢。这天，秦观见外面天气不错，打算去海边散散心。等他来到海边时，发现这里有很多窑厂。对瓷器情有独钟的秦观一下子来了兴致，就上前跟窑工攀谈起来。可当得知这里烧造的瓷器多为粗瓷时，秦观颇为失望。他对一个窑工说：“我回家拿2件我的瓷器，您看看能仿造着烧出来吗？”说完，秦观马上回家取了2件他从中原带来的瓷器，交给窑工看。这引起了当地窑工的兴趣。渐渐的，很多窑厂开始尝试在烧造瓷器时，在上面绘上图案。就这样，雷州窑渐渐形成了釉下褐彩的风格。到了南宋时，长期的战乱使中原人口大量流亡雷州半岛，这其中有很多熟练的窑工和精明的商贾。当商贾们来到雷州半岛后，他们发现这里有烧造瓷器的高岭土，而且雷州沿海，对外交通十分便利。如果瓷器能烧造得更精美些的话，那样一定会在海外卖个好价钱。于是，精明的商贾们抓住商机，与流亡到这里的窑工一同，在博取吉州窑、磁州窑技术的基础上，改进雷州窑瓷器的烧造技术。就这样，渐渐的，雷州窑的瓷器在海外打开了销路，成为继广州窑、潮州窑之后，宋元时期广东地区3大窑系之一。雷州窑的瓷器啊，实际上它非常有特点，是相对来说比较容易识别的，因为它烧造的主要的这个器物都是以釉下褐彩，就是釉下彩的这个装饰技法，在我国的这个陶瓷生产，特别唐宋时期是屡见不鲜。它的釉下褐彩呢，实际上就是说在装饰这个纹样方面很独特，以这种分层的，然后在主体的部位，比如说瓷罐的腹部，它以开光的装饰。釉下褐彩呢，这个色泽也是很具有它的地方特色。此外，雷州窑还有一个非常典型的特色，就是会在器物的装饰纹样上书写吉祥语或谜言。比如这件褐彩瓷罐上写有“寿如南山”，这件上面则写有“金玉满堂”，而这件瓷罐上则写有“积善之家必有余庆”的谜言。这些都迎合了平民的审美意愿和风尚习俗。雷州窑以其釉下褐彩的简约、秀丽、淡雅的艺术风格，在中国彩绘瓷史上独树一帜。但是啊，
当时雷州窑的瓷器多以粗瓷为主，它没有宋代五大名窑的瓷器素雅，也没有元代的青花瓷精美。那么，作为民窑瓷器，雷州窑为什么还会远销海外呢？宋朝时，南亚、东南亚地区还比较落后，大量需要的还是日常使用的瓷器。而雷州窑虽然相对于景德镇的瓷器粗糙了很多，但是对于当时相对落后的南亚、东南亚国家来说，仍然是供不应求的精品。可是到了明朝，雷州窑开始逐渐走向衰落，甚至到了明中期后，雷州窑已经销声匿迹，淹没在历史的尘土里了。这又是为什么呢？商品嘛，既然是商品，它如果没有持续的这种创新力啊，它不可能就是说永葆青春、长期不衰退。那么第二个呢，就是说，往往我们的这个陶瓷生产，为什么中烧它有一个两种情况，一个呢就是说是突然终止的，往往都是受到一些外部的原因，比如说朝代的更迭带来的这种兵灾；第二个呢就是说大的这种自然灾害。还有一种呢，就是说这个渐进型的，那主要就是生产原料或者产品。产品如果你不能够持续的保持一种这个在市场上的这种优势，就会被淘汰。还有一种呢，就是说从元代开始，实际上这个青花瓷就是非常的流行。元明时期，广东有大量的青花瓷的瓷窑。那么有新的产品，因为是流行这样的产品，对于釉下褐彩的这个呢，它中烧我觉得也是比较容易理解的。除了专家所说的雷州窑瓷器缺少创新之外，导致雷州窑衰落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客观原因。明朝政府为防倭寇，从洪武3年开始实施海禁政策，直到隆庆元年才撤销海禁，历时近200年之久。海禁使依托海外贸易的窑业断了生产销路，因此在明朝，很多雷州窑窑厂倒闭，雷州窑由此走向衰落。从目前考古发现来看，雷州窑褐彩瓷发现最晚的是这件明褐彩4耳小罐和这件明青釉4耳小罐。如今，雷州窑虽然已经湮灭在历史之中，但是它在中国瓷器史上的地位是不容忽略的。而作为外销瓷，它对东南亚国家制瓷业的发展更是产生了重要的影响。要想了解更多内容，请您关注国宝档案官方微博、微信。好，感谢您收看本期的节目，让我们下期同一时间再见。